我们先把那个浮萍给它拿起来，拿出来哦，啊，不要去伤到我们的那个植物。哦，哎，对对对，先把浮萍捞。先把它的天花板掀起来。好的。其实整个原住民社会，它就是利用大自然的一些特性，不用再加一些其他的外来的东西或是科技的东西来去影响它的生长。了解。就是等一下我们要鱼捞的地方。OK。你的狗狗也下来玩水。你要游泳吗？狐狸。是吧？你要过来吗？对啊。玻璃。啊，想干嘛？喂。没关系啦，给它洗澡。哎，不要过去。狐狸来。狐狸，看。要告诉你们放哪里。前面。好，来了。Friday。